要见你啊。兰陵，这段时间多谢你了。马上就要告别了，抱一下吧。冰雪相拥，终因为水旁那一盏前尘，终究是好好享受外面的世界，你一定会有新的生活，新的朋友的。就是少城主吧，今晚幸福。兰陵，这次行动太危险，还是不要去了。